大家好，我是华泰证券投行业务线的贾光宇，大家以后可以叫我光宇姐啊。人大的吗？哦，对，你学妹是吧？是学妹。你要多笑一笑，你开会怎么板这个脸？对呀，我看你昨天到现在一直都很紧张，感觉你没有必要太紧张，因为其实我今天也观察了一下，大家起点啊差异不是特别大，大家都是一个新的起点上再去学，那就看谁学得更快更扎实。大饺子还在吗？那个慧贤饺子，在下次有机会我可以带一点给。怎么样？今天没怎么打扰你们，觉得怎么样？低级错误一定要检查，知道没有？